SCP-3700 Tides of War 战争之潮项目等级 HIMO 特殊种措施基因会海军特遣队 Delta 7北风暴当前被指派巡逻英国北海一片包含奥克尼、席德兰与法罗群岛的800公里直径区域两艘购买至美军的翻修战舰已加入特遣队13艘驱逐舰5艘巡洋舰15艘小型支援船将陪同舰队 Delta 7被指示以螺旋路径巡逻从预先决定的中间点起始点开始该路径将保持到遭遇 SCP-3700 之一或抵达800公里区边界为止之后舰队返回起始点重复航程关于 SCP-3700 实际深度的资讯将从所有公众文本和科学出版物中抹除若遭遇 SCP-3700 之一 Delta 7将陪同该实体直至遭遇 SCP-3700 之二或其消失SCP-3700 之一已被植入32个大型多诺万全向投影器令其外观上呈现为座头鲸 Delta 7被允许阻止 SCP-3700 之一直接靠近任何群岛有必要时采取武力对 Delta 7存在的疑问将被解释为国际维和部队的海上演习英国皇家海军高层已被通告 Delta 7的存在及目的若 SCP-3700 之一在任何时候遭遇 SCP-3700 之二Delta 7被授权启动协议东窝东窝协议在同时遭遇 SCP-3700-2 及 SCP-3700-1 时 Delta 7将执行下列行动驱逐舰将在 SCP-3700-2 的头部皮肤内部署附带船锚的鱼叉将其固定在单一位置驱逐舰以距离200公尺的圆形轨迹移动用两门 L 炮及常规装备与之交战以最大紧绷度停锚防止实体向任何方向移动巡洋舰用三级 L 炮和常规军备与 SCP-3700-2 战斗转移其对战舰和驱逐舰的注意力巡洋舰应以300公尺环形迂回路线航行战舰将系统化持续以四级 L 炮齐射从400公尺远处以实体两侧180度角攻击两艘战舰应配合对方同时发射掩护炮火所有舰船需遵照协定直至两实体中有一方制服另一方常规武器和 L 炮只能对 SCP-3700-2 造成有限伤害 Delta 7不能在另一方实体不在场时与之交战若 SCP-3700-1 无法制服 SCP-3700-2 或是 SCP-3700-1 在 Delta 7前遭遇 SCP-3700-2 将执行喧哗协议喧哗协议下列措施将在未能妥善输送 SCP-3700-2 后执行从800公里效应区域撤离海军及平民船只将货运及客运航船临时变道远离群岛时间至少6个月对 SCP-3700-2 进行持续空中及海上侦察及交战加强对 SCP-3456 活动的监控由于 SCP-3700-2 会反刍出这些个体以及造成变化有害的天气持续监控 SCP-3700-1 是否再次出现启动地面海洋防御由于 SCP-3700-1 的身体状况正在恶化正在调查若 SCP-3700-2 每五年击败 SCP-3700-1 两次会引起多大损失与当地 GOC 军队的配合请求正在等待 GOC 方面回应描述 SCP-3700 是英国北海一片直径800公里的圆形区域将法罗群岛、奥克尼和西德兰群岛包入其中 SCP-3700 深度反常海床位于海平面下5公里处远大于北海其他区域250到300公尺的深度 SCP-3700 因两个实体的仪式性交互而出现广泛且多变的大量异常事件实体被分别编为 SCP-3700-1 及之二 SCP-3700 的活跃效应完全取决于两实体何者在仪式中压倒对方所有仪式中除了两个日期仪式外均是在随机的时间段里发生SCP-3700-1 和 SCP-3700-2 总会在每年春分及秋分的日期进行交互。SCP-3700-1 是一体长6公里的节肢动物，全身为绿色，沿其身体顶部科室有蓝、黄、粉及红色标记，形成一副女性面容的图像。它长有6根适于抓取的肢体，连接在其腹部前端一拉伸月牙形身段上，另有8条腿长在一大致长4公里的圆柱体身段上。实体长有4个橘色复眼，连在月牙形身段上的4根晶状干上。SCP-3700-1 的外壳严重受损，有大量疤痕、破裂和小孔，软组织暴露在外。
除体型外，该实体还具有多种异常能力，部分被用于制服 SCP-3702。 SCP-3701 能以类似雀尾螳螂虾的方式利用其钳状附肢发出威力超过数吨炸药的空洞气泡，实体能驱散驱赶风暴和其他反常天气现象，同时增强其周边100公尺内任何大陆块的侵蚀速率。虽然体型巨大， SCP-3701 能以超过时速100公里的速度移动，其有能力在一定时间内无法找到 SCP-3702 后凭空消失。 SCP-3701 性情温和，表现出初级程度的智力，在 Delta 7出现时，它不是无视基因会舰船，就是会提供某些简单的协助，帮助受损舰船脱离险境。实体螺旋路径在800公里内行动，从中心点出现向边界行进。自发现及后续使用协定部署以来，实体的行动已大幅减慢，身体质量大幅减少，在制服 SCP-3702 的能力上有相当减弱。 SCP-3702 是一异常的 Actinopterygii 生物，外形极为类似吞鳗，但额外围绕其身体主要部分长有13根附肢，这附肢类似章鱼的触手，配有吸盘，在不使用时会缩入实体体内。实体当前长32公里，其体长大部分为末端锋利的鞭状鱼尾，身体最宽处从上到下约1公里，每一触手约60公尺，其口部估测张开时可达3公里深。 SCP-3702 为黑色，发出生物冷光，在其身体躯干两侧有白、紫、红色发光线组成一男性面容图像。 SCP-3702 能引起气象环境发生剧烈变化，特别是引起超过5级飓风的风暴，实体能将其躯干如同有一不可见的关节般弯入尾部间，并将其身体下端旋转，而头部始终保持同一方向，这令 SCP-3702 能够卷起涡流漩涡，将周围150公尺内的船只向其牵引。之后其触手会抓取这些物体将其撕裂，无论其构造为何。实体能从食道内放出高能声波和蓝色火束，可快速应对近距离的目标。 SCP-3702 沿其对手螺旋路径显现在随机地点，但在前述春秋分时会从起始点出现。 SCP-3702 一般潜伏于水下，除非与其他物体、生物或 SCP-3701 展开交战，并且会在出现后约15天消失。实体对任何靠近它的生物表现出敌意，然而 SCP-3702 除了与 SCP-3701 互动外，只会对所有目标进行单纯的掠食活动。实体不能以常规武器被制服，异常性武器仅能对其造成中度伤害，只有 SCP-3701 才能将其完全制服。在最近10年内，随其对手弱化， SCP-3702 开始出现多种新的异常性质，包括有能力反刍出 SCP-3456 个体。 SCP-3701 与2的交互由漫长的打斗组成，双方都会试图暂时性杀死或制服对方。在春秋分日的交互总会在800公里区中心进行，春秋分日之后的交互一般时长较短，并可能在随机地点发生。胜利后另一方实体会很快消失，在历史上采用当前协议前，曾有此前被制服的一方在下一春秋分日时击败对手，就会造成两种时长为6月的回圈。 SCP-3701 与 SCP-3702 分别主导其中一种。自当前使用协议实施后， SCP-3701 已在基因会协助下连续在64个春秋分日击败 SCP-3702。 任意实体被对方打败后，将引起该800公里区域内出现不同的地理及气象变化，内容如下。SCP-3701 打败 SCP-3702 时，风暴及恶劣天气将立即消散，无论800公里区域周边气象状况如何。在6个月期间，当地海洋及岛屿动物群繁殖速率增加3倍，农作物增产2倍，需对海洋动物群进行筛选，某些浮游生物的大量繁殖可能无意间造成死区。每一群岛海岸的侵蚀速率增加到标准速率的5倍。SCP-3702 打败 SCP-3701 时，气象状况会变得危险，持续风暴出现在800公里区内，强度从1到5级飓风不等。因风暴前沿的持续变化，气温发生快速起伏，从低于摄氏0度到超过摄氏28度不等。此种情形可能造成建筑损害或彻底损毁，以及人员伤亡，导致 SCP-3456 出现。因混乱的风暴浪潮，海上旅行即便有可能也变得困难，补给、食品和运输必须空运部署，或是以特制的抗风暴舰船进行。该区域的海洋食物来源因极端气候而被驱离，牲畜常因气象或疾病死亡，农作物因大风、土壤过饱和和缺乏阳光而减产。 SCP-3702 不会消失，
它会活跃的在区域内巡逻，可能靠近群岛反刍出 SCP-3456， 并狩猎任何能在此危险环境下航行的平民船只。历史报告显示 ，SCP-3701 自14世纪初期便会定期被当地渔民遭遇。然而，基于口传故事及当地住民传说 ，SCP-3701 似乎是在附近多个的建造中出现，其对手则是此建造活动的众多针对目标之一。对 SCP-3702 的报告也在当地传说中出现。然而，在20世纪中期以前，没有对该实体的目击被记录。事故记录 I-370039。下面的事故记录抄录自对 SCP-3701 与 G2 在2017年3月20日交互的影像与声音记录，描述与事件通过特遣队船只搭载的监视摄影机与声音交流记录还原。需注意，此事件发生于海上，使用措施和描述因其后果尚缺乏肯定性，并未随之修正。历史记录中亦无此类情况发生。事故记录 I-370039， 记录时间2017年3月20日17时32分37秒。前言 ：Delta 七在3月20日00:00抵达起始点，开始准备东窝协议。SCPS Mister 与 SCPS Terran 是用于交战的改装战舰 ，Mister 作为舰队旗舰，两艘驱逐舰因交战轻微受损，而驱逐舰 SCPS Strong Sabis 严重受损，引擎彻底瘫痪，必须从区域撤离。多艘舰船在事故后报告人员损失。大部分发生于反常的海潮混乱，或是 SCP-3456 显现中。交流中将 SCP-3701 与 G2 分别称为 Homer 与 Angie。记录开始 ，Delta 七停锚处600公尺远一处水域开始发出光线三分钟 ，SCP-3701 出现。Mr. 呼叫全体舰队 ，Homer 已经出现。我重复 ，Homer 已经出现。Delta 七从海床升起船锚，开始向 SCP-3701 航行。实体开始沿原行路径缓慢移动 ，Delta 七跟随。他在五分钟后发现了 Delta 七，并举起了两只钳子来表示知晓。反复敲打钳子的同时，从嘴边的附肢发出低沉的隆响。Delta 七跟随 SCP-3701 在起始点周围巡逻30分钟，没有异常。到18时02分08秒，天气状况开始变化，类似飓风的巨大黑色云墙在数秒内出现，风速猛烈增大，波浪开始汹涌。SCP-3701 举起钳子画出圆形，在 Delta 七上方的云层创造出一个空洞。SCP-3701 停止活动约30秒，其触角低垂，似乎因此非常疲惫。该空洞区在整个事件中持续。Delta 七与 SCP-3701 距离600公尺前方的海洋开始冒泡。SCP-3702 从海底垂直直立出现，它钻出海面，直至其触手全部可见后停止，其躯体弯曲。另头呈水平方向，实体的下颌张开，露出多排尖牙，之后发出一声咆哮，并喷出蓝焰。SCP-3701潜入水底。全体舰队已发现 NG， 启动东窝。Delta 七从 SCP-3701潜水位置向外散开，全部13艘驱逐舰就位发射鱼叉，潜入实体头部。SCP-3702发出第二道声音，并变得焦躁，其下方身体开始旋转。周边产生典型漩涡，巡洋舰队就位，以 L 炮与常规武器开火，吸引其注意。驱逐舰开始全速航行，紧拉鱼叉线缆，将实体的头部拖拽，以360度持续旋转。战舰抵达指定位置，准备开火。听我指令，火力压制，三、二、一，开火！第一轮炮火击中 SCP-3702， 令其全身颤抖。SCP-3702 开始发出咕噜声，随后往水上吐出了一个 SCP-3456 实体。该个体没有海生动物特征，但仍以时速50公里的速度向驱逐舰途径。Centaur 出现在水中，直接朝我们来了。Silky， 切换目标到 Centaur 一号，以全部火力交战。SCP-3456 个体未带舰船调整武器，就已经逼近 SCPS Silky。太近了。Silky 被个体从水面短暂的举起。个体伸手捕捉抓着栏杆和武器炮台的船员 ，SCP-3702 因此短暂恢复，重新找到方向，发出一束蓝火，击中 SCPS Strong Sabis。碰撞声传来 ，Silky 被释放 ，SCP-3456 实体大声哀嚎 ，SCP-3701浮出，用前状附肢击中实体一次、两次和三次
每次都发出巨大撞击声。 SCP-3456 个体被第三次攻击撕裂成两截，倒在 SCP-S Mister 上。 Silky 继续全速航行，拖拽线缆拉扯 SCP-3701-2。 Strong Zebes 因火焰攻击受到中度损伤，引擎周围开始冒烟。 SCP-3701-1 被看到举起多名落水的 Silky 船员，将其安全转移到附近的另一艘驱逐舰上。尸体将尾部卷到身体下方，只有月牙部分露出水面，转身朝向 SCP-3701-2。 SCP-3701-1 向漩涡边界前进，两个眼睛发出冷光。 SCP-3701-2 正开始出现被 L 炮轰炸造成中度伤害的迹象，周边水中有多个 SCP-3456 个体被小型支援船困在海湾。准备致命打击。 SCP-3701-1 发出浓缩伽马辐射爆，在 SCP-3701-2 上打出多个大孔。 SCP-3701-2 哀嚎，开始剧烈抽动，此动作扯断了所有鱼叉线，掀起大浪将所有舰船后推。尸体的尖尾从 SCP-3701-1 下方偷袭，击中其上腹部，将其顶出水面。 SCP-3701-1 用前状附肢击打尖尾，多次试图逃脱，最终停止活动。 SCP-3701-2 把尸体甩过 Delta-7， 它沉入海面没有出现。 Homer 倒下， Homer 倒下，所有舰船后撤，准备重组执行喧哗协议。Delta 7舰队掉头向 SCP-3701-2 相反方向航行， SCP-S Strong Zebes 落后，发出烟雾，之后彻底停住。 SCP-3701-2 开始扩张漩涡，海面极度波荡起来，他发出巨大叫声，转身朝向撤离中的舰队，之后发现了 Strong Zebes。 Strong Zebes， 马上离开那里，我们动不了，引擎被击中了。 Strong Zebes 被卷入漩涡，向 SCP-3701-2 飘去，触手从水面下升起，缠绕住了受损的舰船。 SCP-3701-2 张口准备吞食驱逐舰， SCP-3701-1 在G2准备闭口时，突然从水底跳起，击中并切断了抓握 Strong Zebes 号的触手，之后虚弱地试图击打它，将受损的驱逐舰送到漩涡边缘。 SCP-3701-2 发出一声巨响，下颌咬住 SCP-3701-1 上端，几道闪光发出， SCP-3701-2 发出痛苦的咆哮，抽搐的同时下身停止旋转，触手也从水下出现，开始撕扯 SCP-3701-1 的腿部。 SCP-3701-2 的触手不再活动，一系列模糊的破碎声传来， SCP-3701-2 的下颌被撕裂， SCP-3701-1 落入水中。 SCP-3701-2 开始抽动，活动越发虚弱，最后对水中的 SCP-3701-1 进行了最后一次火焰喷射。 Delta 7停止航行，等待胜利信号。然而在5分钟内，双方实体均无动静。 Delta 7向招战地点靠近，发现双方实体均无移动或生命迹象，两个实体均在 Delta 7靠近后不久分解消失。 Strong Zebes 上多名船员看到了一个圆形物体沉入 SCP-3701-1 原本所在的海面区域，此时注意到云墙已消散为标准的积雨云，然而海面仍有乱流。 Delta 7呼叫指挥部。我们收到了 Delta 7，我们这遇到了点状况，请报告 Delta 7。 SCP-3701-1 和2都倒了。再说一遍 Delta 7。 SCP-3701-1 和2都倒了。等一下，哪个实体的噪音启动了吗？ Delta 7。没有，指挥部。有哪个实体的踪迹在吗？也没有。好像异常被无效化了。 Delta 7完成回收后返回基地报告。明白，指挥部。回收开始后约5分钟的沉默， Strong Zebes 被拖船拉回。指挥部，我们探测到有反常伽马辐射，声呐在3公里深处有发现，申请部署潜水器探索。一分钟沉默过去，据记录指挥部在讨论决定。申请拒绝，回基地进行报告。 Delta 7脱离上述的战斗现场，开始向其停泊处方向全速前进。在接下来的5分钟记录中，伽马辐射剂量持续上升，洋面乱流肉眼可见的变恶劣，可见到数艘舰船被大浪抛起，多艘舰船的监视摄影机记录到表面乱流突然停止，以及四个大型的黄色球体在洋面下 Delta 7所在位置的300公尺处出现。球体在消失前徘徊了约2分钟，在此期间区域内报告了显著的地震活动，此时指挥部留意到了项目的存在，但没有告知 Delta 7。这些项目消失后， Delta 7检测到特遣队正下方5公里处的新声呐目标，原始毒素表现出了某类金属结构。指挥部，我们丢失了先前目标的信号，
也不再检测到伽马辐射，我们检测到一个新目标，5公里深，大型，金属质。Delta 7待命，指挥部就进一步的行动讨论约三分钟。Delta 7，你被授权部署潜水器探索，进入 SCP-3701-2 显现，探索队将被视作损失，而你们需返回基地。明白，指挥部。记录结束。以上就是 SCP-3700。简单来说 ，SCP-3700 是一片海域，在这片海域上有两只巨大异常怪物会定期出现并交战，它们分别被称为 SCP-3700-1 和 SCP-3700-2。SCP-3700-1 是巨大的甲壳类，能以带钳的附肢发出威力强大的攻击，并且也有使天气变好的能力。SCP-3700-2 外形类似巨大的吞鳗，会造成恶劣的天气。有具有强大力量的触手，能旋转下半身产生漩涡，吐出蓝色的火焰，并且还能吐出另一种异常个体 SCP-3456。SCP-3700-1 对人类友善，而 SCP-3700-2 则会攻击人类。随着两者战斗中胜利的个体不同，也会对这区域造成不同的影响。SCP-3700-1 胜利会让天气变好，生物繁殖速率上升，农作物产量上升。SCP-3700-2 胜利则会造成极度恶劣的天气。SCP-3700-2 也会继续在区域内狩猎。文中提到 SCP-3456 是一种类似马的巨大生物，但在马背上结合着一个或多个人类身体。他们会在战争、恐怖袭击和自然灾害现场的附近出现，并跟踪捕捉人类。在 SCP-370 文档的事故记录中，讲述了一次 SCP-370-1 和 SCP-370-2 两败俱伤的事件。之后，基金会探测到四个大型的黄色球体和一个大型的金属物体。这个金属物体其实是另一个 SCP-4700。SCP-4700 是一个寄居蟹外形的超大型潜水载具，搭载有武器，最宽处有5公里。它与一个叫做 Finfolk 的异常种族有关，基金会保护了 Finfolk， 并与他们合作修复了 SCP-4700。他们后来使用 SCP-4700 来与 SCP-3702战斗，在战斗中，他们受到一只巨兽的帮助，并成功打败 SCP-3702。这只巨兽来自一个使用古北欧语、有四个黄色眼睛的巨人，巨人自称是 Terran， 并在留下一段话后，化为大量的海带落到海床上。巨人之后被编号为 EOI-001-00。SCP-370 中出现了四个大型的黄色球体，应该就是指巨人的眼睛。那这个 SCP 的分级 HIMO 是什么意思呢？ HIMO 指的是这个异常是由两个或多个独立但相关的异常互相控制住彼此。我觉得这个 SCP 还是蛮有趣的，基本上就是 SCP 版的哥吉拉。这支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这支影片，记得帮我一个喜欢，不喜欢的话就按不喜欢吧。请我做成 SCP 或主题可以留言告诉我。就这样，拜拜。